我是瓜皮儿，黑袍纠察队第1季前情提要。Holy fuck！ 凡人小队干掉了7人组成员透明人，并查出了5号化合物的事儿。虽然不知具体作用和成分，但想想也知道和沃特集团有关。于是布切尔找到了 CIA 的苏珊，对方答应只要能得到5号化合物就同意合作。布切尔盯上了火车头的女友魔爪女，强迫她说出了5号化合物的线索。顺着往下查时，意外找到了一名亚洲女孩。法兰奇动了恻隐之心救了她，未曾想到女孩是个狼人，开膛破肚都是家常便饭。女孩流落异乡，还被沃特集团拿来实验。法兰奇不忍将她带回了安全屋，精心烹饪了道家乡料理，像是家人般照顾着女孩。可他始终得不到任何回应。另一边，波切尔、母乳、休伊参加了一场信仰博览会，是由超人类代言人伊兹契尔举办的。原本休伊是安妮邀请来的，不过波切尔觉得能在这找到点5号化合物，毕竟伊兹契尔也是一个表里不一的时代。他在台上的演讲10句有5句在安利沃特集团，就是为了让百姓相信超人类是上帝选中的孩子。波切尔嗤之以鼻，这货举办博览会还不忘割韭菜，只要15000美金就能享受贵宾体验。波切尔可没有那么多闲钱，只能让休伊出马，也只有他能通过安妮这个关系进入到后台。至于人家凭什么说出5号化合物的事儿，波切尔手里有一段俱乐部的录像，那可是伊兹契尔的爆炸黑料。安妮没成名之前，每年都参加伊兹契尔的博览会，这儿的人他认识99%，可如今感觉这里一切都变了，充斥着谎言，为了所谓的形象要去扭曲事实。然而这个时候，休伊跑过来找他帮忙见伊兹契尔，休伊也很难做，找安妮帮忙迟早会拖他下水，不找的话又无法向沃特报仇。对安妮来说这件事举手之劳，但他心里还是有些不开心。哈瓦那，魔爪女在火车头的安排下逃到了这里，她不想因为5号化合物的事儿失去火车头。可惜她高估了自己。火车头为了探出实情，谎称马德琳愿意让他们对外公布恋情。魔爪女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承认了曾向2个陌生人告密，但她不知道对方是谁。火车头也很无奈，自己还有大好的前程，如果因为5号化合物断送了，那太不值了，所以他下了杀手。在魔爪女咽气的那一刻，火车头流下了眼泪。事后他找到了祖国人，火车头能够大义灭亲，这令祖国人很是满意，立马把表面兄弟演绎得淋漓尽致。但火车头知道这事儿还没完，祖国人的下一个行程就是哀悼飞机失事人员。没有人知道他背后有多邪恶。梅夫受不了这种毫无卵蛋用的仪式，便转身离开。祖国人作为信仰博览会的特邀嘉宾，自然要亲临现场，公关水平相当到位，台前台后判若两人。从经纪人艾什利手里拿过了今天的演讲稿，祖国人很恶心这种官方演讲稿。他找到马德琳对峙，宣扬自己的正义，拉拢追随者的心才是祖国人擅长的。这种狗屁演讲稿他不想读，马德琳忙着带孩子看病，根本不想废话，这反而激起了祖国人的叛逆心理。回到博览会，休伊终于拿到了贵宾待遇，在这里他碰上了祖国人，话里话外都是在歧视这个走后门进来的穷小子。所谓的贵宾待遇就是接受祖国人的洗礼，每个花钱进来的人都乐在其中。可休伊是个无信仰者，那些宣誓让他很不自在，被祖国人好一顿洗礼才有机会接近伊兹契尔。休伊本想掏出录像，但洗礼冲坏了手机，只能羞耻地说出了里面的内容，把自己形容成了当事人。伊兹契尔不敢冒这个风险，只能说出了5号化合物的事。他名下所有的慈善包裹并不是什么疫苗，而是发往各地医院的5号化合物，最近的一批就在仁慈医院。不久前刚炸了透明人，现在又依靠威胁拿到线索，休伊的改变越来越大。这会儿火车头正一遍遍看着魔爪女生前的小电影，他心里很复杂。看着看着，火车头发现男主突然变成了房东，他这才知道了魔爪女的把柄。监控没有拍到波切尔的脸，却把法兰奇拍得清清楚楚。火车头顾不得伤感跟绿帽，直接拿着照片和玄色进行了调查，这才得知了法兰奇的身份。法兰奇还不知道自己的处境，老相好打来电话说就指着监控看到了玄色，法兰奇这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。根据休伊的情报，波切尔和母乳直奔仁慈医院。波切尔接到了法兰奇打来的求助电话，命令他丢下女孩速速逃跑。可法兰奇做不到，担着被开膛破肚的风险，法兰奇揭开了女孩的手铐，放走了她。而波切尔这边发现了大量的5号化合物，还有一个被注射中的婴儿。他明白了，什么被上帝选中的孩子都是狗屁，他们无非不过是实验室的产物。就在波切尔刚刚拿到一管5号化合物时，安保人员赶了过来，直接开枪扫射。波切尔连忙抱起了超级婴儿，只见小宝宝两眼射出致命的激光，瞬间干掉了所有保安，贴心的哄入睡后才离开医院。这时的博览会也接近了尾声，
压轴的祖国人和安妮分别上台演讲，他果断舍弃了马德琳安排的告辞。祖国人觉得自己才应该是审判罪人的使者，上帝派他来拯救苍生，难道还要先等国会批准吗？他煽动了所有人，也惹恼了马德琳。最后上台的是安妮，她的发言更让马德琳始料未及。加入超级7人组后，让他很郁闷。安妮始终咽不下第一天去的那口气，但他始终没有把深海的名字说出来。尽管是这样，电视机前的深海也被噎了一口。全场寂静无声，唯有修义鼓起了掌。他找到后台的安妮，把洛宾的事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修义只是想证明自己从未想过利用安妮，也许他们都要对外伪装自己，但修义希望自己和安妮彼此之间不再有谎言。7人塔，祖国人来到了马德琳的办公室，像个做错事的孩子一样。意外的是，马德琳没有发怒，而是耐心安抚了祖国人的情绪，表示自己会给他更多的关爱。另一边，逃走的法兰奇还是被玄色给盯上了，他躲在垃圾箱后不敢吱声，可还是被玄色逮到了。正当他要被击杀时，女孩突然冲了出来，他回来向法兰奇报恩，可惜根本不是玄色的对手。几个回合下来，自己成了被开膛破肚的人。在玄色离开后，法兰奇又跑了回来，看见女儿血肉模糊地躺在地上，法兰奇崩溃了。转眼他就看到女孩的伤口正在急速愈合。第二天的推特炸了，所有人都在好奇安妮说的是谁。7人组的成员在公司的压力下不得不站出来支持她。安妮当初只是想把心里的苦闷说出来，并不想炒作，所以她时不时约修义出来谈谈心。久而久之，修义喜欢上了这个女孩。虽然说是互相坦诚，但是修义一直没有说出自己干掉透明人的秘密。博览会的事对沃特集团影响极大，为了挽回局面，祖国人拍了一段纪录片，在这个搭建的房子里读着写好的剧本，回忆着根本就没有的童年。其他成员也一样，安妮本来也应该参与拍摄，但她不愿意忍气吞声。马德琳尝试过用辞退威胁她，可惜依旧没得卵用。梅芙不大相信安妮只是为了宣泄，在这里谁不靠着作秀爬上来的？这时马德琳找到了深海，安妮和他总得取舍一个。马德琳让深海公开道歉，并且暂时退出7人组，去偏远的俄亥俄州好好反省一下。而深海这种边缘人物也只能服从。祖国人还在生着闷气，也许对集团来说那只是演戏，可是这场戏对祖国人伤害极深，他渴望得到家庭的关怀，这一点马德琳弥补了。思忧之下，祖国人妥协了。前一秒他耷拉着个逼脸，下一秒就笑嘻嘻地讲述着童年。忙碌了一天的祖师傅终于杀青了。回归凡人小队，他们调查出1971至今撒玛利亚的拥抱计划已经向世界各地53家医院运输了5号化合物，所有超人类都是实验品，唯有祖国人是个黑洞，从来没有也绝不会有任何公共记录。自打女孩恢复伤口后，总在胡话乱话。法兰奇从来都是向着女孩说话，绝不让队友去打扰女孩，而且他也很好奇一件事，别的超人类都是从小注入5号化合物变异的，为什么女孩都是成年人了还能成功呢？也许想个办法让女孩开口，能获得更多的情报。就在此时，波切尔突然拉着修乙离开了安全屋，来到了互助会。这里所有人都是超人类的间接迫害者，被拯救时因为超人类的不当行为落下终身残疾。带修乙来的目的是想告诉他不要和安妮交往，不会有好结果的。贝加被祖国人强奸后彻底消失，波切尔没有像互助会成员一样躲起来哭哭啼啼，而是站出来对抗超人类。修乙不听啊，始终认为安妮和别人不一样。安全屋里，法兰奇一直哄着女孩看电视，得到一个眼神回应都能开心半天。他突然想到一个办法解开谜团，曾经有一个超人类叫做梅兹莫，能够通过肢体接触来心灵感应，找他过来摸一下女孩，不就都搞定了吗？想到这儿，母乳之身前往了过去英雄签名会，成功找到了梅兹莫。他也曾经是沃特集团的工具人，因为一次金融交易被沃特害得身败名裂，就连女儿的监护权都丢了。母乳曾经在少管所工作，托关系找来了梅兹莫的女儿，并且答应他每个月都能见一次面。能重新见到女儿，梅兹莫很感动，可是女儿并不愿意搭理他。梅兹莫还是答应母乳会帮忙。很快几个人聚在了一起，在法兰奇的安抚下，女孩握住了梅兹莫的手。然而当他回想起了某些画面时，还是失了控，一下子扭断了梅兹莫的手腕。法兰奇连忙搂住了女孩，平复她的心情。曾经当过战地医生的母乳用胶带和铲子简单处理一下伤口，这才打电话联络波切尔他们过来。波切尔第一个念头就是干掉梅兹莫，他们的勾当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可眼下除了梅兹莫，也没人能帮上忙。随后在众人的帮助下，梅兹莫再次握住了女孩的手。女孩的父母曾被一个叫做闪耀之光的组织杀害，并将他们姐弟绑来成为组织的一员。为了生存，姐弟俩只能服从。通过数年的战斗，姐弟俩在组织里小有名气。后来他被沃特抓来做实验，
唯一的心愿就是找到自己的弟弟，然后一起回家。而女孩的名字是席梅子。知道真相后，法兰奇更心疼她了。布切尔立刻找到了 CIA 的苏珊，他现在手里的证据很充足，沃特集团给全国婴儿注射5号化合物，甚至用这个来培养超人类恐怖分子，光是这2条就足以让 CIA 插手。况且布切尔手上还有5号化合物的样本，苏珊没有理由不帮忙。布切尔只有2个条件，第一是给自己的伙计们豁免，并且提供薪水和支持；第二就是指控祖国人。苏珊答应其一，却不能满足其二。如果激怒了祖国人，可能会死很多人。他始终忘不了马洛里事件。苏珊早就被超人类吓破胆了。波切尔拿起5号化合物，转身就走。果然呢 ，CIA 也不靠谱。看来扳倒沃特集团还是得靠哥几个。随着马德琳的公关处理，安妮这件事突然逆转，成为了替女性反击的代表人物。就连梅芙都主动为之前的言语道歉。安妮约修义在酒吧见了面，在这么一场狗血戏里，她居然能够遇到修义这样懂自己、支持自己的人。安妮想和修义迈出那一步，而修义也接受了。他终于释怀了洛宾的死，全身心投入到这份崭新又美好的感情里。结果波切尔出来搅局了，他一直就不想让修义这么做。在波切尔的眼里，超人类就没有好东西，不管修义怎么替安妮说好话都没用。可有一件事被波切尔说中了，如果安妮知道了透明人之死的真相，那他会怎么去看待和修义的感情呢？此时梅兹莫偷偷到天台找到了祖国人，若不是对方说有重要情报，祖国人是不可能亲自来见这么个三流垃圾的。梅兹莫把布切尔等人的资料全部给了祖国人，希望能通过这种殷勤回归沃特公司。祖国人在看到布切尔的脸之后沉默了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